这辆电动车啊，我准备给它换一个刹车把，然后在换的过程中啊，就遇到了一个问题，然后呢就顺便拍个视频记录一下。目前车子是通电的状态，大灯是关闭的啊，然后来拧这个转把，拧，无论怎么拧，它这个后轮啊是不转的，后轮不转，然后后轮不转的同时，它这个尾灯是亮起来的。哎，我大灯是关的，尾灯如果说正常亮的话，那么说明刹车断电的功能被启动了。刹车断电功能在哪里呢？它就是在这个左右的刹车把上。但是重点来看，我这个前刹把直接就没了，然后这个后刹把是有问题的哦，它这个和断电开关接触的这一段呢，它是断掉了哦，这个刹把断掉了。来看啊，就是这个东西啊。这个东西断掉了啊！你看这个东西断掉了，有这么一节是断掉的，它没有，对吧？它没有，也就相当于呢，左右刹车把都没有去启动这个断电开关，但是这个尾灯仍然亮起来了，然后这个车子呢不能使用。那么像这种情况呢，基本上可以断定就是这个刹车断电开关的问题啊。大家呢也不要先去更换这个断电开关，这个刹车断电开关啊。就是这个东西啊，左右各一个，你仔细去看，哎，它有油乎乎的，是吧？它不仅有灰尘，它还油乎乎的。那么油乎乎的，它就会导致这个断电开关哦接触不好。我们只需要呢去到修理店，或者说你自己有这个除锈剂的，咱们拿过来去喷到这个断电开关之上，哎，就这样喷，哎，这边也喷一下。好，喷完之后，我们再用手呢去捏几下去摁几下。好，就这么摁几下，然后呢再来看看效果喷过之后呢，这明显就比较干净了。然后我们来看这个灯直接就灭掉了然后来启动，后轮可以正常转动。所以说呢，像这种情况如果说你没有去捏刹车，然后呢这个刹车灯亮了，那就是这个断电开关的问题看一下有没有油污，有油污的给它清理干净，如果没有油污的，那么咱们就老老实实的更换这个断电开关。